我家冰箱啊，东西都快吃空了。你让那个老外去买东西啊，一回就给你买一点儿。哎，他们真的不像过日子人，这亏得找的是中国媳妇儿。我刚才就跟他说，我要坐车去大市场买东西。我家门前就有电车，你看到外面又是雨又是风的，天气特别的不好。而且吧，人家都不戴口罩，我戴口罩，而且就是觉得，哎呀，特别对，怕别人歧视。哎，歧视不歧视我不知道。你一坐电车呀，那咳咳咳净咳嗽的，因为他们那个即使不是阳了吧，但是那个流行性感冒也特别多，很多人都咳嗽的，咳嗽。那天我跟妮可在那个电梯里，他就不戴口罩，我就戴。旁边一个年轻的男的，哎呀，那咳嗽可厉害了，他出门就喷酒精往鼻子里吸。我跟他说多少次了，我说酒精不可以往鼻子里吸，一点都不听的，iPhone X 很是自以为是的。然后我刚才跟他商量，我说你能不能那个跟我一起去市场？他特别不喜欢去啊，那个原因我也不想说了，因为那个地方都是一些那个其他国家的人，哎，所以说他就不太想去。我说的那你也得去啊，我这自己坐车，你看这天气也不好。然后那个他答应我了，因为他是上午从来不出门的，都是下午。那你上午不出门，我们去市场，他有一个荷兰的那个肉摊哈，都是卖那个新鲜的肉，哎，他12点之前，哎，几乎就会卖光。我要下午去就买不到了，因为要过新年，要过春节，平时不吃那个猪脚，那我想买几个猪脚嘛，买猪肘子啥的，他不吃我吃了，对不？过年了嘛，平时不吃，但是过春节还是要准备点的，而且家里那个鱼也没有了。上次买的是龙利鱼，龙利鱼完了小刺太多，他一吃啊，边上全扔掉了，就只吃中间那个一条条。我今天呢，我去给他买那个多宝鱼，多宝鱼那个肉多一点，那个今天他跟我去，我就多买一点，他开车去嘛，是吧？你看看这出门得打扮自己，这刚才在那个那儿洗澡间打扮了，在浴室打扮了，打扮整齐才能出门。你看看，哎呀，像8个孩子拽着似的，可费劲了出门。还有moeilijke，然后手外行。overal moest mooi maken. Ja, tuurlijk. Ja, kom maar. Mensen praten. Kijk. Nou, overal mooi maken. Niet mooi maken, niet外行。哎呀，这个形象怎么这么重要呢？哎呀，一说他就这样式的啊，一说就这样式的。你看着跟你皮的，每天都是这样的，哎，受不了他。说的你说也不听，反正一天那个态度好，成天承认错误，那个低姿态，永远是低姿态，在老婆面前没有高姿态，这就是这样的男人，看着。我们要走了啊！一会儿去市场看看，大概录一下视频。Mijn Thaise ijskast die dingen helemaal op. Geen eten. Mannen moeten eten. Papier eten. Papier eten. 你吃 papier 吧？他吃纸，让他吃纸去吧。Papier eten. Lekker papier met jam, heerlijk. 他说用那个纸和那个果酱在一起吃。明天就给他吃那个。这个玩笑也能开。改改。201 veel gegoten. Nee, $100 veel gegoten. Kijk, jij als je hebt die vieze dingen gekocht. Ja. 哎呀妈呀，看到我买海螺的就这样式，赶紧不往外拿了。老师好了。呀，还改。呀，这不刚往外拿了，看到海螺，我刚才看到那个海螺挺好的，那2袋。那个这海螺要是Een zakje is 10 euro, 2 zakje 15 euro。要是1袋就是10欧元，要是2袋就是15，所以说我就买2。20 euro ik eentje eten。他说给他20块钱一个他都不会吃的，哎呀妈，又喝咖啡的，哎那个还咖啡的冰棍。哎，那个倒够。拜拜。我今天买了这么多，花了差一点就100欧元吧。先说一下啊。人民币和欧元的汇率比现在是1.72左右，1比72左右，看看，这是那荷兰没有大猪啊，你看这小猪多小啊，你看这5花3层肉，是在市场能买的，这个超市里是没有这个肉的。然后这个就是那个猪爪，这2个猪爪，花了4欧元多，这个是牛腱子肉，牛腱子肉是8块5一公斤，8块5欧元一公斤。这个就是11块9毛多一公斤，这个是那个英类那地方，我想做咖喱牛肉的，然后我买了2袋这个海螺，这小海螺好，大海螺不好吃。这个是1袋就是10欧元，买2袋就优惠15欧元，所以我买2袋。然后还有就是这个排骨，你看这是排骨吗？这净是肉啊，买他家排骨净是肉，这是6块多，不到7欧元一公斤啊。然后这个今天这个多宝鱼就贵了。上次买是15欧元一公斤，这次买的是16块5欧元一公斤。我买了6条，花了32，买了6条，看看挺好啊，很新鲜的啊。上次我在那个中国店买过一回那个带鱼，你们也叫刀鱼啊，8欧元多，到家
那一挂了以后臭臭的，全要扔掉了，所以还得去市场，主要是去市场买这个鱼，因为那个超市啥没有这种鲜鱼的，是吧？你们觉得贵不贵啊？可以写下你们的点评和留言啊。那个汇率是1比7.2左右啊，你们自己大概换算一下。这些一共不到100欧元。我和妮可一般的情况下，正常情况下，我觉得我们两个一个月有300欧元左右，差不多够了，就是吃的。他们这里吃的还是不贵的，挺便宜。